你知道自己是从书里走出来的人物，尤其这本书还是我写的。我就是你妈，你不想跟你妈谈恋爱，这也很正常。江湖中人都称我为合欢公子，我叫萧福迪。你真的来了，南星，你没事吧？ 我有点拉肚子了，谢谢。没事。你还喜欢叶晴呢？你去帮我查一下叶总是不是被求婚了。你谈过恋爱？我又召唤你了。 这算哪门子麻烦？不就是没人帮你打嘴吗？你想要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情，我给你。如果不是你，我根本就不会发生这些故事。谢谢你。